回收卡车上载满桶子，这通通是装厨余的大桶。工作人员不是整桶倒出来，而是伸手进去捞，捞出一块块像生肉的东西。原来这个不孝业者竟然将厨余生肉分得干净，重新贩售。屏东县卫生局跟警方一起到回收厂稽查，打开冷冻库，全是一包包已经包装好的肉，看起来已经冷冻好久。地上还有拆开的卖场包装纸，他们用喂猪的名义回收卖场过期或快腐烂的牛肉、猪肉、鸡肉，清洗干净，又切掉表面不能吃的部分，再装小包重新卖。一包100块，卖给便当、早餐店，总共有13家店受害。主要是早�餐店、自助餐店，高雄4家，屏东。9家刚开始回收这个回来的时候，应该是他们要养猪的，然后或许他们到最后，他们认为这个东西有些东西是可以吃的，或许他们是可以再利用、再卖给这一些的下游。过期生肉的流向包括高雄4家、屏东9家，因为肉的价格并不算便宜，好多店家根本不知道买到过期肉。是由这位沈姓业者的母亲用电话的方式来兜售，总共封存了141公斤的相关物品，在下游的业者里面也已经封存了96.4公斤的这个物品。根据调查，这不孝回收商是母子三人经营，儿子回收清洗包装，妈妈负责打电话零售，总共5名主嫌已经有2人交保，还要扩大调查，到底哪些地方还流出可怕的过期生肉。记者张春华、吴国珍 SN 小组频道报道。